混动车辆出现异响，建议及时的检查或者是维修。这个呢，就是因为想到了彻底不走了，才进行一个修复。实在是变速箱这个螺丝啊抬不掉，没办法，强行把这个头壳撬碎了，才把变速箱抬下来。就是因为里面这个轴承啊抱住了。 看看它这个颜色啊，都烧成紫色了，热散不掉，轴承还在里边一直干磨，就变成了这种结局。它这个是荣威的2个档啊，它这变速箱只有，这里边呢是彻底的卡住，把它拆开，看一下子坏的严不严重。呀，使的吧？给没下来呀！这么费劲的拆啊，就是因为拆这里边那个轴承，要把这里的轴承啊给它换掉。这家伙磨的啥样了都？这里边还有一个小的，这小的也爆死了。 这口小轴承啊，也是烧的糊麻。这个呢是来控制前面这组离合器的一个分泵啊，这个分泵呢它也是废掉了。这是设计的问题吗？这个应该是设计的时候，他没想到这些跑滴滴的一年能跑15万，得开这样。这玩意儿是在这顶上转的，转高温了，把这家给磨的。